来吧，哥哥，体验一回人生。既怕高又怕疼，穿凉袜子，你哎，我把这袜给你穿。你把你袜子都给我，穿仨，真骗不了。我都不知道该怎么。别说那些没有用的了，没有袜子。主要是穿袜子，主要是穿袜子，想要做好心理建设。别整那些了，穿袜子，穿袜子。然后实在不行，吃个它。就是穿袜子完事儿了。你看他还把那个折叠了一下。 你去绝对没事了，真狗啊！这么多词儿，好，来，音乐。 还没开始啊！首先，我真的相信李丹老师肯定怕这个东西，因为他到最后已经快爆表了。你都快爆表了，你都裹脚了，你还爆表？ 单从数据表现来看的话，如果刚才看到大家的那个可疑值，是人家伦你最高，你全程比李丹老师要高，就是你的三个综合值里边肯定是提前知道些什么事，不然你不会紧张。哦，还可以这样？对，我认为如果从数值来看的话呢，嘉伦的这个可能性更大。然后李丹是纯因为胆小，嗯，纯怕。这份是嘉伦，所以嘉伦是。 知道会在哪一个地方掉下去，但是呢，这一次好像我们又没有能够挑战成功，还是不能迷惑鹰眼，所以这次又不能获得派币，迷惑不了他。我给你一个派币吧，放我走。好吧，现在请前往湖州龙之梦动物世界。 开始我们今天的实验吧，又是动物世界了，走，太开心了，嗨嗨嗨！上次咱去动物园还是收获了很多啊，对。那上回你们去挺美好的哈，那老美好了。我们在长颈鹿的世界里会不会很丑？啊，还有舞蹈动作，精彩。